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收看全民百科，我是班长小柯。影片开始前，喜欢请点赞，欣赏请订阅，实用请分享。在品尝芹菜时，许多人可能忽略了芹菜根，然而实际上芹菜根拥有不可忽视的养生价值。芹菜根不仅仅是一种食材，更是一味具有丰富药用价值的中药，特别是广泛分布于新疆的旱芹，早已被列入中华人民共和国卫生部药品标准维吾尔药分册，成为一种被广泛认可的中药。在维吾尔医学中，旱芹的干燥根被广泛应用，用于治疗高血压、腹水、肾脏疾病、关节炎、类风湿性关节炎、器质性子宫炎等多种疾病。现代药理学研究发现，芹菜根含有丰富的黄酮、三萜类、甾体、糖类、苷类、有机酸、内酯等多种化学成分，对于护肝、降血压、降血脂、抗氧化、抗菌、抗病毒、保护血管和抗肿瘤均具有一定效果。中医学认为，芹菜根不仅拥有与芹菜相似的平肝功效，还具有通络作用，对于手脚发麻的症状以及中风后遗症的患者，常食用芹菜根能够取得较好的缓解效果。此外，对于现代人常见的咳嗽、痰多、痰黄等问题，将芹菜根煮熟后饮用，更能有效改善相关症状。芹菜根是我们日常饮食中被忽略的宝藏之一。今天我们将探讨其中一个食疗方，专注于治疗肺热引起的咳嗽问题。根据西宁中草药的记录，这个简单而有效的食疗方需要准备芹菜根30克和适量的冰糖。具体的制作方式是将芹菜根和冰糖加水煎煮，每日一剂。这个食疗方的核心在于其清肺、化痰、止咳的功效。芹菜根中含有丰富的营养成分，而冰糖则能够温润肺部，协助清理体内的痰液，这对于肺热引起的咳嗽问题有着明显的缓解作用。因此，当您感到肺部不适、咳嗽烦扰时，可以尝试这个食疗方。它不仅是一种天然的疗法，而且易于制作，适合融入日常生活。让我们一同深入研究第二个芹菜根的食疗方。针对治疗火牙痛的情况，这个疗法所需材料包括芹菜根60克、新鲜的薄荷15克以及2颗绿皮鸭蛋。操作步骤简单明了，先将芹菜根和薄荷彻底洗净，随后将它们与适量的水一同放入锅中煎熬20分钟。之后撇去药渣，将鸭蛋打入锅中，继续煮至鸭蛋熟透，最后加入适量的盐调味。整个过程简便易行，每天一剂，食用淡并饮用汤品。这个食疗方的主要功效体现在清热退火、止痛方面。芹菜根具有清热解毒的作用，与薄荷搭配更能达到清凉镇痛的效果。绿皮鸭蛋则为补充营养的良好来源，整合在一起，形成一道对火牙痛有益的食疗。我们进入第3个芹菜根的食疗方，这次的焦点是针对高血压的调理。所需的材料包括芹菜根60克、山楂和冰糖各30克。操作步骤清晰简单，芹菜根洗净后切碎，山楂则需捣碎，将两者一同放入砂锅中，加入适量水，煎煮30分钟。之后剥去渣子，再加入冰糖煮化，即可成为一道具有平肝清热功效的汤饮。每日一剂，持之以恒，可预防和治疗高血压、冠状动脉心脏病、高血脂等疾病。这个食疗方的独特之处在于芹菜根的平肝清热作用与山楂的血脂调节功能相结合。芹菜根中丰富的营养成分有助于平缓血管，山楂则以其降脂的特性帮助改善血液循环。冰糖的加入不仅提供了天然的甜味，还有助于平衡汤品的口感。进入我们的第4个食疗方，专注于治疗失眠的问题。所需材料包括芹菜根60克、百合和大枣各15克，以及冰糖30克。烹制步骤细致。首先，将百合和大枣以温水浸泡20分钟，等待其充分展开香气。
接着将芹菜根洗净，与百合、大枣一同置于砂锅中，加入适量的水，使用大火煮沸后，转小火炖煮1小时，最后加入冰糖使其溶解。吃百合和大枣，同时饮用汤品，每日1剂。这个食疗方具有养心安神的功效。这个疗法的特点在于材料的搭配，百合和大枣皆具有安神养心的特性，芹菜根则有助于平缓神经系统。冰糖的加入不仅为汤品带来自然的甜味，还能提供额外的营养。谈及我们的第5个食疗方，专注于治疗头晕的议题。这个食疗方非常简单实用，只需要取得50克芹菜根，将其洗净并切碎，再与蛋一同炒制，每日食用2次，对于部分头晕问题展现出相当良好的缓解效果。芹菜根作为主要成分，其特有的营养价值和生物活性成分可能有助于调整身体的生理机能，特别是在神经系统的稳定性方面。炒蛋的方式使得食材更容易被身体吸收，提高了疗效的发挥。许多人在清洗芹菜根时可能会遇到难以干净的情况，然而有一个实用的小技巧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将芹菜根放入预先加有面粉的热水中浸泡10分钟，然后再进行清洗，效果显著且非常方便。这个方法的奏效在于面粉的特性，它具有良好的吸附力，能够吸附芹菜根表面的杂质和污垢。透过热水的浸泡，面粉更容易贴附在芹菜根表面，使得污垢与杂质在浸泡后更容易被清洗掉。这不仅确保了芹菜根的洁净，还有助于去除可能残留的农药或其他化学物质。这个小技巧的使用让清洗芹菜根不再繁琐，同时也能确保食材的安全和卫生。让我们在生活中发挥创意，采用这样的使用方法，简单而有效地处理日常的食材，从而为我们的饮食提供更多的便利和保障。以上就是今集全民百科跟同学们分享的全部内容，喜欢请点赞，欣赏请订阅，实用请分享。